买了个炉子，按试试看看暖和不暖和，应该是中。这锅30块钱一米，炉子500。说的这是啥新型的回风炉？这锅烧玉米芯都中，啥都中，玉米芯子、柴火、煤、炭都可以，没什么中。玉米芯子那很往里甜的哈，着的快。其实甜点一烧屋里头没2气都妥了，你现在烧的就没拖一上哦。哎呀，烧到夏天。叫我咋事？好。耶，看那烟红紫色的吹的，就看毛吧，走，看毛的。我考虑的就放那地方，不占客厅的地方。多大？如果大家这沙发那还弄的咋？大家这那还弄的。那多大呗2。对。这上边得，比较好收好。干我。要不要吃一口？啊。还白白，还大白。脑子利落了。脑子那俩一碗条。再来一碗条吧。我这放了是。我会玩的。我。还有没？喊大白。主要就是大白喊。你听我就说买个炉子。烧饭点烧烧的。看看我都。啊？烧饭有。哎，妈妈佩佩你咋的？家老荡的慌，推着我出来转一圈，看看有啥好吃的没。今儿天超级好，取个暖不容易啊。就是。哎，我没事。我们这都有活儿里头。就这个情况。中中，知道吧？中，这收拾了，都把有俩钟头了。这沙发上就这还没洗完呢。这地拖几遍，这灰不好弄。印着了。赶紧来烤火啊！拍拍底儿，这烟儿还可以哈，没烟儿。没烟儿，干净净的。我跟着闺女，洗了个睡袋，然后今天不是老好没干，这些都没穿的，是不是给我坐着烤？应该。手拿着，不是放上。玩完，那赶紧吃完了吧东西。一会啊，你看这，叫他哥吃完了。你翻个墩儿咋长条了？你要是烧没了，不管它烧这了，做什么事了，填个玉米芯子弄个啥，只要窗户一关，叫咱所有的门开开，睡觉的屋的门都开开。刚搁这黑了，刚3、5个钟头，整个房间全没事，包括咱爸那屋。咱爸那屋是过了一会儿啊。我照样，这不是走这儿，那是走那儿看，经过咱爸那屋。那样，到俺爸那屋，对全我。部弄。我爸那屋也怪取暖。你这感觉出来了不？走到这儿感觉出来了，因为火通觉。这里放一炭哈。看。这就不用管它了呗。不管它。要门关住了，好了。照门，一个关了，照门关了，开点。中。